都价值连城，中国酒界劳斯莱斯、贵州茅台酒竟然身价暴跌。短短的2周的时间，已经从2800跌到2500了。现在某电商平台最低价已经是2450了。53度500毫升的飞天茅台，官方定价人民币1499元，大约新台币6650元，而市价通常在2倍左右。旺季甚至飙到一瓶将近4000人民币，但今年以来罕见连续下跌。关于茅台酒价格急跌的原因，传闻是因为数字化包装主攻年轻人市场的375毫升迅风酒放量20万瓶。横空出世的旋风酒品质其实跟飞天茅台大同小异，只是换了个包装，换算下来却比茅台便宜一大截。这多了一个迅风的这个印记在这，这不是韭菜，这是什么？割，往死里割。专家分析，佳节过后本来就是白酒淡季，价格走低不稀奇。在2015年和2017年的中秋节后，飞天茅台价格都曾出现过下跌行情。然而，在不少回收商看来，这次并不寻常，价格不只是下跌，而是暴跌，股价也跟着在1640到1650元之间震荡，引发市场关注。中国酒业分析师肖竹清表示，社会购买力不足是中国酒业面临的共同问题。民众对未来收入预期悲观，造成消费紧缩、消费降级。更严重的问题是消费者断层。目前白酒消费者主要以35到55岁的中年男性为主，只有11.2%的年轻人喜欢酒精浓度在30度以上的酒。虽然贵州茅台近年积极推出茅台双麒麟、茅台巧克力等新产品，试图吸引下一代的注意，但热潮总是退得很快。分析师认为，2024年整个酒业依然面临高库存、市价比进价低等问题，市场恐怕需要好一段时间才能消化。三立新闻刘觉瑜报道。